对，公理、英理转换。那实际上这一题最大的问题就是 x 部分的话，它是 mini 哦，是分钟，是几分钟的意思。y 的话呢，是 second，是秒的部分。那公里部分就是 z 的话是几公里？可是问题我们习惯哦，就不是这样了，因为一般就是说，哎，你几分钟，所以你要算速度的话是时速几英里，所以时速几英里的话，你必须怎么样？英里必须把这个公里转成英里，在时速的话呢，再把分钟转成小时，好，然后秒也要转成小时，那个分钟跟小时的关系就是相差多少？相差60嘛，一个小时60分钟。那秒的话呢，你要先转成分，再转成小时。所以哈，公式其实没那么复杂。我先 demo 一下结果给各位看一下哦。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基本上哈，我把它输出给各位看。哎，第一个，你先输出什么？输出那个 y 啊，不 x 的话，假设它跑了10分钟，然后几秒？25秒。他跑了几公里？3公里。请问一下，他的时速是几英里？时速是几英里哦？Enter，时速哈、哦、是10.8，所以这边的话会出现 speed 10.8哦。但是哦，其实这个地方哦，空格没空哦，所以如果你这样写哦，会扣分哦，应该不会过。这边记得啊、哦，把它加空白哦。OK，好。那首先的话，我们来看，因为前面大体上应该比较没会有问题，应该是这个公式，也就是我输入之后的话，x 大概是10分钟，y 的话是几秒钟？25秒钟，3公里。OK 啊，请问 speed 为多少？speed 特别注意哦，这个部分的话，第一个哈，我们的时速一定是它的距离除以它的时间，距离除时间应该没问题了哈。啊，距离的话呢，我们是 z，但是 z 的话，我最后是要那个英里，现在是输入公里，所以除以多少？1.6。OK 哈，先把它除以1.6，然后呢，再除以什么呢？再除以哈，后面的部分特别注意哦，要把那个 x 转成小时，因为它现在分嘛，十分钟是几个小时？啊，其实很简单嘛，除以多少？除以60。60之后的话，因为分钟除以60，那就小时。啊，记得哦，先把它怎么样？先刮弧起来。那后面的话呢？哈，先除完之后再加上它那个 y，啊 y 的话是秒，秒的话呢，先要把它转成什么？分钟，所以除以60，再除以60，再把它变成什么？再变成它的小时，有没有？OK，所以哦，秒要转换成小时啊。最后的话，把这两个相加。啊，我习惯是刮弧啦，因为这样刮弧比较清楚。就是先把它做完这件事，再加起来。啊，最后的话呢，哈，再把它，加的话，记得这边要把它再刮弧，因为我这部分呢，一定要先加完之后，才能够跟前面的距离除。除完之后的话呢，答案就出来，应该可以看懂这个部分吧，哈。OK，啊，这个是我用直觉思考的啊，尽量你用理解的，不然考试你要把这背起来，还真的困难，有没有？好。那做完之后的话，最后再把这边 speed 这边记得空白，因为刚好好像漏了空白哈。然后呢，把它 format 到小数点的第一位，所以把 format 带过来，speed 放进来，这样输出结果就会是如同我们刚刚做的，我把它执行一下哈。假如说再 run 一下，10 enter，25 enter，3 enter，OK speed，那这样的话就 OK 了哈。那不过我后来就。其实你们也可以变化一下，我刚刚是再把它变化一下，因为我觉得哈，把它 copy 一下，再把它贴上，那改一下啊，因为你会发现啊，我觉得这题目啊，当然后面的是延伸练习题啦，练习题是因为考试，我觉得就感觉哈没有那么清楚，所以最好是什么呢？请输入几分钟哦，让我回想一下哈，我以前那个在部队服役的时候哈，好像三千跑，记得好像跑多少？12分钟吧，我印象我记得好像12分25秒吧，好记得，好，所以请输入你当时跑3000的时候你跑几分钟哈，跑12分钟，那请问一下你跑了几秒？25秒，好，所以我是跑了12分25秒，然后你跑多远啊？不过这边我们习惯都用公尺，刚刚是用公里嘛，所以哈你把它改一下，改成三千
不过记得很久以前应该是跑5000啦，不过慢慢因为现在的阿兵哥哈，那个体能上面状况都不是很好，所以就尽量越少。现在连3000好像慢慢就不跑了，好像可以改以什么，改其他的方式可以进行，哈，什么反正一堆了哈，竞走用走的也可以哦，因为怕说他们跑一跑，那个心脏突然停止就麻烦了，因为现在那个上面的长官最怕就是阿兵哥出一点状况。会上新闻版面哈，因为其实我比较特殊啦，因为我是18岁的时候哈，到成功岭受训。那时候18岁的时候，那时候其实还没解严，哇，那时候当阿兵哥的时候太可怕了，感觉跟地狱一样。结果我相隔了几年啦，哇，我后来因为我念完博士之后才去当兵的，那又间隔了大概14、15年吧，15年。又重新上成功岭，突然感觉完全是不一样。本来是地狱哈，突然变成天堂了，好，而且是非常呵护的感觉，就是夏令营啦，哦，真的等级完全差了，应该有100倍吧，啊，因为以前是用爬的，什么训练都是用爬的，现在都全部慢慢走，而且还要量气温，气温如果超过37度的话，哈，就停止操课，干嘛？就在阴凉处，就在那边发呆。聊天，好，没干嘛，不知道干嘛，哈，就是，那当然也是对啊，因为时代不一样，哈，好，如果跑3000，时速应该多少？好，时速的话呢，为这个大概1个小时，大概可以前进14.5公里，OK，好，14.5公里，所以其实用跑的话，应该可以跑到十几公里。如果你要像脚踏车这么快的话，应该。如果假如说3000哈，如果你可以跑到8分钟以内吧，我看8分钟时速应该就可以。3000的话，时速大概22，22大概跟脚踏车骑小折的速度差，因为我测过小折大概可以跑20几。好，如果你要更快的话，这个时间越短，好，那当然时速越快。好，如果你要跟汽车一样快的话，恐怕大概3000就不用那么久了。大概3分钟吧，哈，3000就跑完了，啊，所以这里的话，我后面是把它改写一下，就是未来啦，当然考试归考试，如果你要多练习的话，理论上应该要多一些讯息，所以我刚刚这边是前面这个讯息是我后来加的，不过特别是说考试的时候，你千万不要加这些，啊，因为考试加这些不会有分数，哦，那最后的话，因为我是输入的是公尺，所以我在这边哈，是把它除以1000。把它先转成什么？转成公里，但是这边没有再除以1.6啊，除以1.6的话就是再转成英里啦。可是，一般习惯我们很少用到英里啦，除非在美国吧，哈，或者你的车子、汽车是美国进口的，好像也会有卖，也会有几英里，但比较少用，所以我这边干脆改成时速是几公里。好，OK，那这里的话呢，请各位哈试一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第106题哈。那今天的话呢，主要就是哈、哦，就分享了那个就是 Python 的证照的前双数的前3题啊、哦。那后面的话还有108、110，答案云端上也有，所以这个部分给各位当成练习题啊、哦。那当然我是希望说，如果可以的话啦，你们假设对于这个证照哈、哦、有一个需求啦，或者说你可以把它当目标了哈。哦那可能如果状况 OK 的话，也许之后啊，看你们是不是有那个，有，就是大家哈、哦，有班长带队，是不是就哈、哦？不过因为学已经，我们那个学已经自己先跑去考了哦，已经开第一枪了哦，实在是动太非常非常积极哦，这已经啊，操、哦！其实看起来应该没有那么困难啦、啊，不过就是你们要花时间哈、啊。那、啊、因为下个 OK，那这一题的话，请各位再试试看。那。